歌台上的女子名为琴姬，她自幼喜爱音律，同时也很仰慕世间的高人侠士，长大之后便出门闯荡，仗着一身武艺惩奸除恶，林莎对此极为钦佩。后来琴姬通过音律结识了神州秦家的独子，他虽不懂武功，却和琴姬情投意合，没过多久便结为连理。虽然两人感情很好，但是公婆却始终不喜欢江湖出身的琴姬，不管他如何努力都不能让公婆满意。渐渐的，琴姬生出了重出江湖的念头，直到有一天他又惹得婆婆不高兴，连秦家公子都责怪了他几句，琴姬一怒之下离开了家。从那以后，他走遍名山大川，开始了求仙问道的日子。可是当他剑术大进之时，却又想起了相公。秦府公子向来体弱多病，琴姬离家多日，心中越发担心。终于他鼓起勇气再次回到了陈州，却不料相公已经过世几个月了。原来琴姬离家之后，秦家公子就犯了病，婆婆特地为他定下一门亲事冲喜，可心腹过门没多久，他还是去了。琴姬曾设想过千百主和丈夫重逢的情景，却没有想到会是这般模样。不久之后，秦父把公子牌位供奉到了千佛塔，秦家为陈州大户，曾捐钱修塔，和方丈也颇有交情，所以僧人根本就不让秦姬进塔。秦姬想请天和等人帮忙，让他进塔祭拜亡夫，本来以他的剑术是可以打败那些和尚的，但是秦家公子向来不喜他舞刀弄剑，于是秦姬便在他去世之后立下重誓，再不使用一身武艺，只是没想到会生出如此波折。林莎听后极为愤慨，她觉得人已入土，祭拜一下又能如何？他们决定帮助秦姬，今天晚上就行动。如今时间尚早，梦里打算先去城里逛逛，林莎刚好也想去找找怀硕玄机，几人于是一起来到了街上。走着走着，天河发现了一幅画，上面还有题诗一首：芙蓉转圈舞蹈处，左摇右摆好似鸭，挥袖扭腰真窈窕，看得我心花怒放。林莎看后只觉好笑。这时一名少年走了过来，并警告两人不许嘲笑自己的墨宝。少年名叫景阳，是当朝礼部尚书之子，林莎倒是听过他父亲的名号，只是没想到景家的小公子居然如此搞笑，还妄称自己是陈州第一才子。景阳不服，叫着要与林莎对诗。这时景府仆人匆匆赶到，并把景阳叫了回去。林莎知道礼部尚书景大人是位治世能臣，没想到他儿子却是个绣花枕头。他决定有空的时候再回陈州一趟，看看这位公子到底能不能成为陈州第一才子。梦里没有跟随两人，而是被一张求医告示吸引到了某户民宅。这户人家的小姐似乎生了一种极不寻常的病，梦里打算帮帮他们。只见小姐躺在床上昏迷不醒，而她这样已经整整九年了。奇怪的是，九年时间过去，小姐的容貌却丝毫未变。梦里看出小姐并非生病，而是中了咒术，她决定施法进入小姐梦中一探究竟。小姐名叫欧阳明珠，梦里的她和一位名叫丽江流的男人成了亲。丽江流告诉明珠，她的爹娘死于山贼之手，自己恰巧路过，从山贼手中救下了她。可惜由于惊吓过度，明珠失去了所有记忆，渐渐的她越来越怀疑自己的身份。丽江流表示，名字只不过是一个代号，不管怎样她都是自己的妻子。这时丽江流发现了梦里，明珠很是欣喜，因为从未有外人见到过这里。梦里问她知不知道自己身在梦中，明珠听后突然愣住了。丽江流忙让梦里住口，并催妻子跟自己回家。欧阳明珠虽有疑问，却终究没有违逆丈夫的意思。梦里还想阻拦，却被丽江流强行推了出来。如此霸道的咒术，毕竟在世间不有法阵，不知法阵具体位置，根本无从破解。梦离对此也无能为力，他听管家说过明珠的父亲是暴毙而亡，只是不知当时情形如何。管家想起了那天夜晚是小姐发现了老爷的尸首，他身上爬满了毒虫，整个人被咬得面目全非。老爷死后不久，小姐就昏了过去，再也没有醒来。梦离觉得明珠的沉睡和他父亲去世之间肯定有所联系，虽然他如今不能帮忙，但有朝一日他见到那个法阵一定能认出来，到那时无论如何他都会救醒欧阳明珠。管家听后深深地感谢了梦里。此时天色渐晚，已到了和秦姬约定的时间，几人便一同来到了千佛塔外。他们不想打草惊蛇，从一处窗子中溜了进去。
秦府家大业大，公子的牌位应该在上面几层，他们决定边走边找。千佛塔内宝器庄严，不但有武僧把守，而且还布置了些许机关。天和几人费了一些力气，最终登上了佛塔八层。只见这一层空空荡荡，并无僧人，反而多了一名女子。原来她便是秦家娶了冲喜的第二任妾室江氏。江氏从未见过秦姬，却一眼就识出了她的身份。她让秦姬尽管放心，并说直到相公去世，她都只是一个没有扶正的妾。不过在相公和公婆的心中，她却胜过了秦姬这个妻子千百倍。林莎觉得人都过世了，再争这些名分也没什么意义了。江氏只说不错，相公生前毕竟是自己日日夜夜侍候左右，正所谓夫妻同心，心意相连，就算相公的病无法医治，这最后数月他们也是如神仙眷侣般度过的。秦姬请求江氏停口，并说自己今天只是来上香，很快便会离开。江氏答应让秦姬上香，但却提出了一个条件，那就是上过香后秦姬必须离开陈州，永远不许回来。林莎知道过分，不料秦姬却答应了下来。江氏于是不再为难，秦姬跪到王夫牌位前，郑重地拜了三拜，之后便同天和等人离开了。秦姬觉得江氏也是个可怜人，说起来这一切都是他咎由自取，如果自己当初不意气用事，也许很多事就不会发生了。梦离认为江氏满面怨怼，说出的话也未必都是真的。秦姬其实完全不在意他话的真假，并说如果他真的陪相公走完了最后一段路，自己倒是要感谢他才对。天和此时又想起了父亲的话，爹曾经说过，真心为一个人好，就是要让他天天高兴，就算那个人不喜欢自己也没关系。秦姬知道没错，只要心有牵挂，无论圆不圆满也胜过孑然一身。如今他心愿已了，也是时候歌唱一曲报答众人了。细雨飘，清风摇，凭借知心般情长，好雪落黄河中，任由他绝情心伤，放下把手中剑，我情愿换回了心底几宿明镜。为何要孤独绕，你在世界另一边，对我的深情怎能用只字片语写得尽，写得尽，不贪求一个愿。秦姬走后，江氏也和相公说起了话。原来他自小就喜欢秦家公子，但秦家公子却只喜欢秦姬一人，心中从未有过第二个女人。后来秦姬出走，江氏终于得到机会嫁入秦家，可秦家公子却没看过她一眼。江氏知道相公惦念秦姬，可从未埋怨过半句，她尽心尽力陪伴丈夫走完了最后一程。之前的江氏总是不甘心，想知道是什么样的人迷住了相公，如今终于得见，心中也不再有牵挂了。第二天一早，林莎急匆匆地叫醒了天河。昨日深夜，江氏在千佛塔内自尽而亡。林莎突然有些愧疚，她昨晚或许不该那样说话。天河则认为，江氏一定是一个了不起的女人，她也许是想去陪伴自己的相公。爹说过，人如果能够按照自己的愿望选择生死，不管对错，都是一件了不起的事。说起那江氏，生前不一定被相公所爱，死后却一定要相争，仅凭这份心意就很让人动容了。两人来到楼下，发现食客们都在讨论此事，而站在一旁的居然是怀硕和玄机。林莎终于找到了两人，可待他说出拜师计划之后，玄机却不是很想答应。林莎看出眼前的小姑娘心里只有她的师叔，于是便顺着她说了几句好话。玄机甚为高兴，立即答应帮他们一把。怀硕也觉得他们几次相遇的确有缘，于是也答应帮忙。就这样，天和一行跟随两人来到了城门。怀硕表示，此地虽距昆仑有万里之遥，但御剑而行只需一盏茶的功夫即可到达。不过他们只有两把佩剑，还需借天和的剑一用。天和听后拿出了这是剑，怀硕只觉此剑内蕴有大量寒气，不知天和有没有被伤到。
天河表示他已经用了很久了，没有任何影响。怀春问他是否修炼过某种内功法术，天河再次摇了摇头。不过这件前些日子的确变得有些奇怪，威力大了些，摸起来也更凉了。怀硕称宝剑有灵，所用之人必须要有与之匹配的力量方可激发，否则人不能异剑，剑无以护人也是无可奈何的事。可惜他相剑之术所学不精，看不透此剑深浅。怀硕慨叹一番，起身御剑带众人离开了陈州。不过片刻，天河便随怀硕到了一个小镇，此地名为波仙镇，地处昆仑山脚。怀硕表示他们只能帮忙至此，山中设有不少险阻，是为考验求仙者的毅力，若想入门拜师就一定要自行上山才行。两人走后，灵沙突然跌到了地上，他这几日总是如此，不过没有大碍，还是上山要紧。天河直到不行，怀硕刚刚说过山上很危险，所以灵沙必须休息好了才能出发。灵沙性格要强，不想因自己耽误时间，但经不住两人劝说，于是一同来到了客栈。客栈老板告诉他们，每年都有很多中原人来这里，出了波仙镇往南就是仙山，不过山上有会伤人的怪物，很多人去了之后再也没有回来过。第二天一早，天河等人早早出了客栈，来到了位于昆仑山下的绿洲。突然空中落下一道惊雷，刚好击中天河，紧接着在他们身后出现了一只无头妖怪。林莎让梦里照顾天河，决定独自应战。危急时刻，之前帮过他们的蓝衣少年及时出现，并再次帮他们除去了妖怪。可待他知道眼前几人是要上山时，却说自己不该帮忙。这太乙仙境不过是个小小试炼，求仙者必须凭自身之力通过才行。林莎开起玩笑，让他好人做到底，直接带他们上山去。少年则一口回绝，并说他们如果没有修仙资质，不如趁早回去。说罢便御剑离开了。林莎只觉得此人性格当真令人讨厌，不过他既然都这样说了，他们就更要上山，好让那人刮目相看。太乙仙境风景至美，但却妖物众多，危险重重。天河一行沿途而上，碰到了许多困在半路的求仙者，他们通不过试炼，却又不甘心就此离开，所以在山腰结庐苦修武功，好再去闯关。据说昆仑山中共有八个修仙门派，波仙镇附近这个最大最强，名为琼华派，供奉九天玄女。他们讲究人剑合一的修行之法，收取门徒也极为严格。不知是仙术做法还是如何，太乙仙境共有春夏秋冬四季景象。天河等人不畏艰险，一路闯了过去，终于到达了昆仑琼华派。琼华派山门高大，气势恢宏，灵沙天河都看得有些出神，可几人打算进入时却被拦在了门外。守门弟子告诉他们，非本门弟子不得入内，而掌门也曾下令称派中诸事甚多，无暇顾及收徒之事，如果他们不想回去，可以先去太乙仙境住些日子。灵沙直叹倒霉时，又一名弟子走了出来，并说掌门下令要召见他们。大家感觉有些奇怪，但对方也说不出来为何，只说掌门行事自有缘由。于是几人便跟随传话弟子进入了琼华宫。令他们没有想到的是，琼华的掌门居然是位名叫素瑶的女人。她表示自己今日以天珠占卜，得知会有故人之子前来，现在看来就是天河无疑了。原来云天青的确在此待过，可惜他意志不坚，修行半途就下山去了。掌门问天河是不是他爹心存遗憾才让他上山来的，天河则说父亲早就死了。掌门听后似是有些吃惊，说起来门派内部将有大事发生，本不应收徒，不过念及故人情谊，掌门决定给他们一个考验，如果通过试炼即可入门修行。随着一阵白光闪过，众人来到了一处悬浮的高台。只见高台正中端坐着一位老者，
丽莎走上前去向其打听起了情况。老者直到几人惊了他的美梦，梦里的酒全都没了。梦里忙说他们无意打扰，只是想问一下该如何出去。老者没有直接回答，而是说自己肚子叫了。天河表示他们可以把带的干粮给他。老者则说自己是酒仙翁，自然是要喝酒才行。话说他刚刚梦到的就是好喝的蜜酒。天河想起父亲好像也很喜欢喝这种酒，酒仙翁知道两人有缘，不过他们害自己没喝上酒，就要帮忙找些酒来。一共99坛，装满身后酒否即可。看着天河的样子，酒仙翁想起了多年前的一个年轻人，仔细看来他们倒真的有几分相像。因为酒壶都漂浮在空中，天河只得飞身取酒，最终找齐了99坛。酒仙翁很是高兴，接着为他打开了一处法阵。但是还不算结束，这次考验共有9色财气4关，下一关本该是色，但仙翁看出两位女孩都很喜欢天河，于是想把她直接送到第3关去。林莎听后羞红了脸，直说她才不会喜欢这块木头。仙翁大笑几声，说自己不过是随便说说，喜不喜欢他们自己心里都有数。天河不明仙翁的话，也不知林莎为何这么讨厌自己，他就很喜欢林莎和梦里。仙翁笑道，天河说的喜欢是朋友之意，但自己说的却是男女之情，天河不懂是何意思。仙翁表示凡人追求痴情爱欲方式不尽相同，和对方在一起时如果舒心自在，八成就是喜欢，若他不想为这些伤脑筋，只要喝酒就行了。天河则说喝酒伤身，还想求个别的办法。林莎却想快些通过考验，忙催着天河赶往了下一关。第3关是财，由于手持元宝骑乘猛虎的财神正在此处，他表示此关不难通过，只要让他高兴就好，而让他高兴的办法就是去找食客酒眼石来。林莎从没听过这种东西，不知是什么模样。财神告诉他们，酒眼石是一种金色的石头，现在他需要11颗了。林莎不明为何又多了一颗，财神答道，多的一颗是他刚刚回答问题的报酬，现在他们得找12颗来才行。林莎只说财神应该散财，没想到他却见钱眼开。财神表示天上各路财神一大把，不想办法敛财就无财可散，现在他需要13颗酒眼石才能放行。林莎还想说些什么，梦离和天河忙劝止了他。所谓的酒眼石会在特定时段和地点掉落，只要看准时机进入正确房间便可获得。天河等人费了一番功夫，最终集齐了13颗宝石。财神信守承诺，为他们打开了下一关的法阵。可待天河细数一番，却发现多了3颗宝石。林莎笑道，这些宝石一定很值钱，所以自己多拿了几颗。财神忙说这些并非反物，他们不能带出去。林莎却坚持不还，双方话不投机，动起了手。财神善用招财进宝且免疫仙术，天河等人攻守交替挺过了数次攻击，最后林莎抓住机会使出乾坤一掷打败了财神。战败的财神立即换了一副脸色，并说一切都好商量。林莎表示想要宝石的话就让他们直接把气也过了。财神虽然犹豫，但始终无法割舍财宝，只得答应帮忙。林莎见他答应，还回宝石进入了法阵。天河梦里紧随其后，很快便回到了琼花派。素瑶直叹他们比自己想的还要快上许多。天河刚要答话，林莎忙抢着说这都是他们努力的结果。梦里感觉距他们开始闯关已经过去了很久，素瑶却说自他们踏入琼花宫时到现在一炷香都未燃尽，几人刚刚不过是神识出窍，经历了一场梦中之梦。所谓修仙正是要从生死大梦中超脱，才可窥得世间真意。素瑶话语至此，突然提起了天河的佩剑。天河说这是父亲留给他的，用起来还算顺手。素瑶问他此剑近日内是否有些变化，天河想起这剑在突然发光后力量的确变大，自己都有些控制不住。梦离问询掌门此剑之前是否归琼花派所有，素瑶没有回答，而是让天河小心把剑收好，切勿怠慢。林莎问起他们什么时候可以修习仙术，素瑶表示他已找到一人教授他们，此人名分上是他们的师叔，但需以师道尊之。他话音刚落，便从门外走进了一人，正是之前帮助天河的蓝衣少年。少年名为慕容子英，当他看到天河几人也稍稍有些惊讶。素瑶得知他们之前便见过面，只觉自己没选错人。林莎问子英见到他们是不是吓了一跳，子英则一脸严肃让他称自己师叔。天河问他认不认识父亲，也就是云天青，子英摇了摇头表示从未听过此人。他们刚刚入门可以先去弟子房休息，
明日一早便开早课。天和遵照吩咐回到了自己的房间，他躺在床上又回想起了父亲。之前虽然住在一起，但总感觉两人距离很远，如今拜入琼华派，就好像离父亲又近了一些。想着想着，天和便睡着了。第二天一早，子英满脸怒气地冲了进来，原来天和贪睡已经错过了早课。子英念他初犯，没有过多追究，而是让他换好衣服速到建物坪去。天和表示自己还没吃东西，子英则说五谷都是浊气，一早就沾染，修为永远无法精进。天和觉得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就只能吃肉了。不久之后，天和来到了建物坪，林莎梦里此时也换好了衣服，天和只说梦里好看，林莎也不错。子英训斥他们言之无聊，没有体统，林莎则让他不要摆出一副长辈的样子，还顺口叫起了小子英。不过说起修仙门派，听说蜀山的仙剑派也是很有名的。子英表示，除去昆仑蜀山，还有十洲三岛、十大洞天、三十六小洞天、七十二福地，不过彼此之间并非都有往来。梦里想知道掌门所说的大事究竟是什么，子英答说，世间有妖界如星辰运行，有其既定的天轨，妖物之间并不亲厚，一旦群居必定是由十分强大的妖所统领。琼华派处于昆仑山巅，本是钟灵毓秀之所，不料此地也是某个妖界运移之天轨，每隔十九年最为接近。十九年前，琼华曾与妖界殊死相搏，战况极为惨烈，全派弟子死伤过半，前任掌门也不幸战死，听说门派中还出了叛徒。如今妖界即将再临，若琼华派抵御不住，则人间危急，只怕要生灵涂炭。此事事关重大，他们应该勤加修炼，不可懈怠。梦丽问起昆仑山上其他门派是否会同仇敌忾，子英则说，其他七派处事各有不同，与本派也并无同亲。不过他们也不必过分担忧，若不得已与妖界短兵相接，当以保护自身性命为先。林莎问他当如何，子英沉默片刻，表示若有所需，自己定当不计生死。如果他们害怕，就此下山也不是什么丢人的事。天和表示他们来都来了，也不用想太多，以后有了危险再走也不迟。子英一时无语，梦里忙劝他不要介意，并说天和说话一向如此。子英不再多说，转而教授起了几人门派心法，其中正好囊括了天和最想学的御剑。正所谓御剑之道在于心而不在于形，他们刚刚入门，可先在此练习。子英还有事要办，便先行离开了。林莎练了不久，发现自己好像可以飞了，反观天和却已经飞回来了，他自己都说不清是怎么做到的。不过说起来，父亲留下的这把剑是真的厉害，之前可以打猎烤肉，现在还能用脚踩着御剑了。林莎提出他们既然已经学会御剑，不如飞下山去玩玩，不料守门弟子却将他们拦了下来。原来新入门的弟子需有师长之命才能外出，林莎忙说正是紫英师叔让他们下山去的，守门弟子不知真假，只得放行。梦里想起他们从陈州来此之事，波仙镇东南烟尘无尽，似乎十分广阔，他们不如到那里去看看。几人御剑而行，不过片刻便来到了位于东南的月牙河谷。天和发现这里的土似乎不太一样，林莎说这不是土，分明就是沙子，看样子这里之前是有条河的，后来河水干涸才成了这样。天和从没到过沙漠，瞬间起了兴趣，提出想到里面去看看。几人顺着河床一路向前，来到了一处荒村，这里房屋破败，似乎已经很久没有人住了。突然梦里好像听见前方传来了求救声，但天和却什么都没有听到，为防万一，他们还是决定去房子里看看。这里是《仙剑奇侠传四：微剧场》的第三部分，主要讲述三人终于成功来到琼华派，开始拜师学艺的故事。在拜师之前，他们更多经历的是别人的故事，所以可能会有一点没进入主线的感觉。但从他们几人进入门派起，主角们的冒险可以说是正式开始了。其实说起来蛮有意思的，虽然仙剑历代都有门派和御剑等故事，但真正描写大家在门派里面成为同窗共同学习，仙剑四是第一个。从这个角度来看，其实是颇有新意的。又因为男男女女在同一门派学习这样的经历，其实还蛮符合仙剑系列的主要用户群是学生的生活经验，我想应该是对游戏的售卖起到了正面效果呢。这段微剧场的剧情里，秦青和姜氏的故事是相当令人感动的，而从故事里面所描述的婆媳等非常生活化的桥段来看，其实也能察觉出来编剧的女性视角。因为一般来说，
男性编剧是比较少会在 RPG 这类大情节故事中加入这种段落。其实在故事里面，两位女性秦姬和姜氏的刻画都相当好，因为他们是出于自己的意志，一个为了自己的剑术理想牺牲了一般人都认为对女性很重要的爱情，一个是为了自己向往的爱情牺牲了一般人认为最重要的生命。其实 RPG 武侠故事里面描写男性追求自己梦想的故事很多，却少有女性追求自己理想的故事。这样看来，秦姬和姜氏确实是一个值得点赞的段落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虽然在这个故事里面姜氏仍然是为爱情牺牲生命，但她牺牲的行为却并不是物化的。这两位女性的主动选择是她们成为英雄人物而不是符号人物的关键。说的稍微有点多了，暂且收回来。说到九四财气四个 BOSS， 据说是因为资金不够所以去掉了两个。不过从这段情绪流来看，玩家要在迷宫里面待许久才能推进剧情，所以其实也有可能是为了让故事更加流畅，使玩家体验更好而进行了优化，这也是游戏开发中经常遇到的事情。还有一个就是子英所提到妖界的新鬼，还有昆仑山边的月牙河谷，突然间有点幽城幻剑录的即视感。回来，子英师叔说他外出两个时辰，但云寒柳三人却直接御剑飞到了月牙河谷，他们来得及在子英回来之前赶回去吗？这荒村里面突然出现的求救声究竟是谁发出的呢？预知后事如何，且听下回分解。除了现在做的《仙剑奇侠传4》，微剧场之前还又做过另一部华语 RPG 经典《仙剑奇侠传》，也是无数人的美好回忆。想要快速了解，请关注木鱼水星微信公众号，回复仙剑即可查看。注意，公众号是刚刚好四个字，木鱼水星，不要迷路啊。我叫木鱼水星，欢迎关注我们的新浪微博和微信公众号。几分钟光影，体味生活，一段故事温暖人心。感兴趣的话，推荐去看原片哦。